平啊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于景平，你把我老婆弄哪儿去了？废物！牛先生，你现在被他影响了。老官儿，你说实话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和我无关呀。于景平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当然是迎接我的主人古神降临。这不可能，古神是我编的，根本没有这种东西。怎么没有？强大的西方古神即将降临，来天庭传播古神文明。老君，你自己想想，你是怎么想出古神的概念的？古神是……等等，我怎么想不起来了？古神……别想了，是我一直潜移默化地影响你，我还影响了这所有的神仙，让他们贪恋功德，让天庭一天比一天的衰落。终于是时候让古神降临3界了。你知道反派死于话多吗？呵呵，和你们说这么多是因为古神马上就要附身到牛魔王的身上了。哎呀，我这个亲娘嘞，还差百分之20啊！得赶紧打断他呀！大圣，虽然我的主人是你们3个里面最弱的，但是我小丈是我们3个里面最强的。还是我来吧。耶！大圣，金箍棒！我想起来了，这于景平啊，是我前来炼丹成水的。没想到竟然和西番古神有关，还影响到我。古神一旦降临，对3界危害极大呀！要想阻止他，只有冲进去破坏他的核心。那你倒是上啊！我不能上啊！于景平专克灵魂，只要是个活物冲进去，立刻就会魂飞魄散。那怎么办？除非有一个完全没有灵魂的东西冲进去，给他致命一击，否则整个4周就……大圣，我本就不是活物，是你手里的兵刃，能不能让我试一把？不行，你是老君造的，我没资格决定。大圣，此时此刻，我授权你，可以永远使用击鼓棒。我是这意思。为了九州，为了长生，为了……你就别废话。爸爸，我跟你一块上，万一成功了呢？棒子，咱们终于能干点英雄该干的事了。早该这么干了，只可惜最后还是个物品呢。物品怎么了？还不是要靠我们拯救世界？工具人 YYDS， 哈哈哈哈！小心！红马！钉耙，钉耙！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于金平，快收手吧！收手？你也太天真了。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你这么拼命，
有什么用？大家口口相传的只有斗战胜佛孙悟空，你甚至连名字都没有。谁说我没有名字？我的名字是如意金箍棒。冥顽不灵！倒是小看你了。那试试这一招。收！大圣啊！金箍棒会不会已经？这是哪？我是死了吗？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你醒了！不知道你是猴哥的人，你知道吧？二位制片人，请多多指教。可以啊，阿珍，哎，是你吗？你回来了。梅梅。但是咱现在最重要的是得想想办法，有没有别的招儿。我来就是来教你变成棒形态的口诀，以及变大变小的技巧。如意金箍棒，大。不可能！我被成功了！我的my god！老头儿，我这2个小兄弟还有救吗？没救了，这一战已经耗光了他们所有的灵性。大圣啊，你还会天庭吧？暂时不回去了，待不惯。还有，以后别再折腾这些器灵了，没人想给你